各位觀眾早晨，歡迎收看《開市錦囊》，我是李慧儀。首先同大家睇睇歐美股市隔晚嘅收市情況。美股個別發展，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同埋標普五百指數反覆向下，納斯達克指數就上升。美國上月嘅私人企業職位大幅減少2023萬個，超出市場預期，創咗有紀錄以嚟最大跌幅，顯示新型肺炎疫情重創就業市場。另外，投資者繼續預期美國更多嘅州將會解除應對疫情嘅限制措施，各類股份表現不一，金融同埋防守類股份跌幅較大，科技股維持升勢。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曾升超過170點，升穿24000點，最終收市報23664點，跌218點，跌幅有0.9%。標普五百指數收市報2848點，跌20點，跌幅有0.7%。納斯達克指數一度升超過1%，美市升幅收窄，收市報8854點，升45點，升幅有0.5%。個別股份方面，通用汽車上季業績勝預期，並且計劃本月中重啟北美嘅車廠，股價升3%。再睇睇港股美國預託證券嘅表現。ADR 下跌，騰訊 ADR 較本港收市價下跌0.6%，折合報407.45。匯控折合比本港收市跌1.33%，中移動跌0.82%，中聯通跌1.22%，中人壽跌0.87%，中海油跌2.05%，中石化跌1.26%，中石油跌1.44%。再睇埋歐洲股市嘅表現。歐洲主要股市普遍下跌，歐盟委員會預計受到疫情影響，今年歐元區將會陷入創紀錄以來的衰退，料收縮7.7%，公共債務和預算赤字將會激增。另外，德國的法院較早時的裁決增添了市場對歐洲的央行未來資產購買計劃的憂慮。倫敦富時100指數收市報5853點，升4點。法蘭克福德指數收市報10606點，跌123點。巴黎CAC指數收市報4433點，跌49點。再睇埋油價嘅表現。油價經過上日大升後回落，美國能源資料處的數據顯示，上個禮拜美國原油庫存增加460萬桶，增幅低於預期，是連續第15個星期上升，但市場仍然憂慮原油庫存的能力偏緊，市場亦都關注產油國執行減產協議的進度。紐約期油每桶報23.99美元，跌0.57美元；倫敦布蘭特期油每桶報29.72美元，跌1.25美元。再睇埋金價，金價下跌超過1%，主要係受到美元偏強嘅拖累。紐約期金每盎司報1688.5美元，跌22.1美元。再睇埋美元匯價。全球經濟數據普遍轉差，歐元區和英國製造業的數據疲弱，美國上月的私人企業職位大幅減少，避險情緒帶動日元和美元上升，美元指數升穿100水平，並且觸及超過一星期的高位，最新報100.159，升幅近0.5%。日元對美元升至7個星期的最高位，對歐元亦都升至超過3星期高位。睇翻最新美元匯價，港元7.752，日元106.25，歐元1.0793，英鎊1.2322，瑞士法郎0.9753，加元1.4143，澳元0.64，紐元0.6015。再睇翻美國國庫債券，十年期債券報0.69厘，三十年期債券報1.38厘。咁呢個時間咧，睇埋港股最新走勢，恆生指數最新報23988點，跌緊147點；國企指數最新報9752點，跌53點。大市成交暫時有68億。咁呢個環節時間差唔多啦，轉頭翻嚟啦，仲有其他嘅直播環節，轉頭見啦。姚祥文呢刻提你，現貨黃金買價1692.05美元，賣出價1692.85美元；現貨白銀買價14.9445美元，賣出價14.9985美元。以上資訊由姚祥文呢刻提供。